满载神采。你来看，见哥哥没带，哎，都低下头来，恰是为何啊？神情没有带，我中王，国色天香。一位青女必须花帽啊！你看，借力不管报退啊！万岁！谁是女代花中王，永永瓦回关中方。这位计划通灵犀，故而他地头向东朝君王。啊，丞相，万岁！你不但有文采，而且还有口才呀！故今天算不了你了。好，来，请坐。哦，李人珍贵于万岁平素啊！是啊，这位置嘛，平日是真宫娘娘叔叔。今天嘛，应该让给你请叔叔。万岁又要失孝了，请坐。此次高荣了。啊，丞相，姑念你才高不正，来敬你一杯。谢万岁，请。姑娘你保家于公，忠心耿耿，来再敬你一杯。多谢万岁。请。啊，李青，万岁。李青啊，真是烦。朝中风发起，哎，李青啊，苦涩寡人报你情，莫道他愿杀为你宽下为恩。其实故见你才貌也动情，愿与情名字家王长相思，愿与情这故里情恩根亲情。好贼愿与情，此时开哦离分，今日长陵反着雨，真古10年宫中心，今晚晨曦天。
见朝中风不起，盟军声音朝特奔，今晚杀说天相国，不断兵役，一笔重生，一年军人来历，而这下官来朝廷，为国为君为民人，万万岁！这是陈天同心，quân chiến却传军令，虽为好用一风旅程来困孤军，习惯性他连皇时间与陪衬，几次与为担当生，唐鲁军威要将他的军啊，丞相万岁！自古以来，君臣同坐而寝，同葬而眠，那是从古有此啊。那想当年孔明吕魏与吴光之礼，他们都是同坐而寝，同坐而眠。那今天寡人叫你推三出事，跑是跑哪？你为要寡人吗？啊，莫非你就是红飞女装？哦，万岁，你这时候一呀？万岁，你这奸相与不心家，为什么夜晚又是为天王？君王既人迷侣，相国无义我丞相，即是此我是的寡王，只管是朝廷将为领相。哎呀！丞相，我不必谁去希望，来，你何必生气呢？好，这样吧。那么今天晚上，请与寡人同往内省，兵着带进到天明。这可不能为傲了吧？这。万岁！多谢，没传世唱的过来可以什么？并万岁丞相宣布着乱色乎？啊，夫人他怎样？杨夫人见虎视凶猛，真是道理，昏迷不醒。万岁！微臣乃是驾诏进来，就此告辞。丞相，丞相。